鱼缸养500只小闸蟹的第22天，前天把缸里该清理的都清理了一遍，现在这个水质可以说是非常 very good 了。今儿又在水草里发现了蜕下来的壳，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这是咱缸里发现的第2只蜕下来的壳。500只小闸蟹只有2只蜕壳的，也是没谁了，总比一个没有强得多。老粉都知道，咱这个缸采取了黄毛的群体免疫疗法，这方法确实不太行。免疫到现在了，咱缸里还能找出来有传染了牛奶病的小螃蟹，发现咱就直接消杀掉。这2天我时不时的就会给这个缸里检查检查，水草下面、石头缝里啊，找出这种有问题的小闸蟹，避免它们嘎在缸里继续污染水质。上次换水没有清理过滤棉，我寻思今儿给它换一下吧，结果抽出来，你们猜我发现了啥？第一时间我没看见，我还是再给你们看看这个棉有多脏呢。这个时候眼尖的朋友估计已经看见了，后面有只小鳖，你看到了吗？你干甚去了？怎么跑这儿来了？这只小鳖是怎么来到这个过滤盒里的呢？还活着，没有嘎，它这个个头不应该能进这个过滤舱呀。对比一下咱们鱼缸的下水口，这个尺寸它是怎么钻进去的？难不成这个小鳖会缩骨术？行了，回缸里去吧，别再进这里了。这要不是我发现的及时，就臭在这个过滤盒里了。我这个3米多的大缸，因为是自己粘的，没有用3层过滤盒，只有1层，所以我只能在这1层过滤盒里想办法。物理过滤我用了普通的羊绒棉，再搭配上超滤棉，羊绒棉拦截粗杂质，超滤棉拦截细杂质，基本上3、4天就要换一次，毕竟咱缸里实在是太脏了。这要是前几天喂小鲈鱼的时候，那脏得更夸张。缸里螃蟹不多了，我们就停止了喂小鲈鱼，让这些小螃蟹偶尔吃点食就行了。结果撒点鱼粮进来，先让小鳖给造了。这些小鳖前几天入缸的时候，一个个饿得瘦骨嶙峋，这2天能看得出来长了一点肉哈。之前咱这个3米的缸就说要再养100只小鳖，或者养1000只小鳖，你们都不让养，所以我养了500只小闸蟹，结果到现在500只小闸蟹就剩几只了。那我们这鱼缸养500只小闸蟹的计划就要结束了吗？那当然不，我又重新买了500只，估计明天就到了。你们也不要觉得我是在残害生命，这500只小闸蟹买回来还是养不活，依然会传染这个牛奶病。毕竟缸里到现在为止还是有不停的有新螃蟹在感染了牛奶病挂掉了。缸里的缝隙这么多，我也不可能完完全全给它们挑干净。那我为什么又这么自信重新买了500只呢？因为我买药了，看见没有？救螃蟹命，这种高密度养殖想不下药给它养活了，我觉得是不太现实的。所以咱们该上点科技就上点科技，该上点手段就上点手段。那人家养殖场里下药你也不知道是不是，只不过是咱自己下药，这个量控制好了啊，到了中秋吃的时候估计也没啥问题。咱们这2天等它到货了，我们就开启鱼缸咬小闸蟹的第2季。